大家好，今天是5月28号星期五，欢迎收看明报五点半新闻。被试今日增加317宗确诊，两人亦亡。12岁以上散民近63%已经接种疫苗。为用银行 ATM， 女司机将 Audi 驶入列治文天车站。运事副官员着手逼迁 RV 车城，有空置露营车被扣押。BC 卫生官员今日继续公布最新的新冠疫情数据，本省新增317宗确诊病例，累计143581人确诊，当中163宗来自飞沙卫生区，73宗来自温哥华人卫生区。省内仍有3441宗活跃个案，当中292人需要住院，包括79人在深切治疗部留医。省内再有2人疫亡，累计人数增加至1692人，而至今有138360名患者已经完全康复。本省至今已经接种了3,106,269剂新冠疫苗，其中160,885剂是第二针。目前有 62.7% 的12岁以上省民已经接种过疫苗。其他省份的疫情方面，亚省的确诊病例增加至226,449宗，安省527,180宗，灰省368,899宗，全国的确诊总和达137,1902宗。疫亡数方面，亚省至今有2206人死于疫症，安省8697人，灰省11115人，全国的疫亡数达25420人。卓伦听力中心由李智廉博士主理，提供全面专业听力服务。而家嘅助听器仲有超级优惠噶，听力有问题，快啲嚟 Lenson Center 嘅卓伦听力中心揾李智廉博士倾下啦。运输警察在巡逻到列治文的 Brickhouse Station 接运站的时候，发现一名女司机将她的车驶了进去 Do Not Enter 不许进入标志的范围之内。女司机解释是要用银行的柜员机 ATM， 这一次 ATM 的交易导致到她要缴交几百元的罚款，驾驶执照就要扣除四分。温东露营车城已经过了市府提出的迁离限期，虽然车城的居民在日前举行了抗议活动，但是市府的副理官员昨天就被指出动拖车，尝试移走区内的营车。据维权组织 Red Brae Alliance 的成员陈挺春指出，副理官员昨天出现在东十二街及 Slocan 街的露营车城，带同拖车和动物服务人员尝试移走露营车和车内的宠物。有住客亦被告知，如果昨天没有留在自己的营车里面，副理官员就已经将营车拖走并扣押。陈挺春表示，昨天的确有一部空置的营车被拖走，留在现场的居客也有被发警告信，要求他们六日之内撤离。What are they going to do in 6 days? It's not clear. 6 days from now, people who are living in their RVs on Slocan and 12th Avenue are still going to be in the situation they are now, which is that they have nowhere else to go. The city is not offering them any alternatives. It's just telling them to move, but the city knows that it's effectively.Illegal for these vehicles to be parked anywhere else for longer than 3 hours, much less overnight. 我是新啲好何勤新，反对种族歧视，放宽高度限制，增加地积比例，实行4年15亿嘅房地产发展计划收益，冻结地税3年，建立新医院，设立新大学，发展30,000间可负担嘅社区房屋。喺5月29日，请投我新啲好何勤新一票，多谢。Authorized by financial agent Y Kun Chan at 604-727-6308. 卑诗内陆原住民部族寻日表示，在卑诗内陆的锦鹿印第安寄宿学校旧址，经过调查以及使用探地雷达之后，发现了215具儿童的遗骸。这间学校多年前一度是加拿大原住民寄宿学校系统入边规模最大的一间。原住民部族酋长卡齐米尔表示，初步发现并且确定这215具儿童的遗骸生前是上述寄宿学校的学生。他说这间学校在他的部族社区入面，而这间学校亦都是寄宿学校系统入面最大的一间。那些失踪的儿童死亡并没有记录低，其中部分的幼童只有3岁。卡齐米尔亦都表示，锦鹿印第安寄宿学校旧址的勘察早已经在2000年代初已经开始，部族会继续同探地雷达专家合作完成这个工作，而现在可以利用最先进的科技手段调查失踪学生的真相，希望这个举动可以给那些夭折的生命和他的家人有一个交代。
錦鹿印第安寄宿學校在1890年至1969年運作，聯邦政府之後在天主教教會接手，將它變為一間日間學校，直到1978年關閉。一对同帮派有联系的男女在列治文被捕，警方更搜出一把装上了子弹的手枪，联合警力特别执法组 CFSEUBC 的军装反帮派警员，是在5月21号傍晚在列治文巡逻的时候，识别出一名涉及大温帮派仇杀的男子。警员上前查问的时候，搜出上了弹的枪械，于是将男子和随行的女子拘捕。今日上午在温哥华餐厅 Tawafuku 举行了支持卑诗省儿童医院基金会2021爱心大行动的启动仪式。这次筹集捐款的主要目的是用来购置呼吸机，治疗患上新冠肺炎的儿童。参加捐款的有华人食肆的老板、网络红人、网媒主播等等。基金会希望打破传统的募捐方式，透过网络动员更多的人为儿童医院筹募善款。因为疫情突发期，所以我们就觉得一些传统的筹款活动会比较有点困难去做，所以我们就觉得把一些活动都放到网上，就是到那社交平台或者是那个网上的朋友一起进行合作。嗯，因为我们觉得他们有一定的是粉丝，也有一定的影响力，所以希望是通过他们来把我们这个帮助儿童医院的这个信息从他们那边去广泛的传出去。其实参加捐款活动的网络红人有很多都是新移民，但是他们对卑诗省儿童医院基金会并不陌生。我们两个都是有家庭的人吧，我们有小孩。我是4年前移民过来的，然后移民过来的时候就有一次我小孩就帅到，然后就进医院，然后就了解这边的医疗的系统，然后就发现他们其实每年都需要去筹款。我们放在网上嘛，放在网上的话就不一定要住在温哥华的人去捐款，所以我们吸引了其他的香港啊或者是加东的那边的他们的善信善信人士他们的捐款，到现在一个月吧就筹了大概6000块加币。其实我们没有商量，一天都我们就做完。对对，他们提出他们 propose 我给我们，我说来啊，可以啊，可以。对，面对疫情带来前所未有的挑战，华人食肆仍然不忘热心公益。在经营艰难的时刻，列治文的比茶食堂仍然为儿童医院基金会献一份力。卑诗东北部和平地区的卑诗保育服务官员遇到一名用自己汽车运送活红鳟鱼的人，红鳟鱼已经被官员扣起，并且已经对他开出违规的罚单。卑诗保育服务官员提醒公众，无牌捉活鱼是违法行为。如果就是星期一到星期五准时收看我们530视频新闻，记得免费订阅 Ming Pao Daily Vancouver 的 YouTube Channel， 按旁边的钟就可以收到最新消息。喜欢我们影片的话，记得给个 Like 和 Share 影片。联邦首席医疗官谭咏诗医生今天说，联邦最新的疫情预测模型显示，加拿大因为新冠肺炎死亡的人数和确诊病例显著下降，住院和 ICU 入住率亦都有所下降，这个代表加拿大已经越过了第三波疫情的高峰。在过去的一个月里面，疫苗的接种量翻倍，从4月下旬的1000万剂增加到目前的超过2200万剂。62%的加拿大成年人已经最少接受了一剂疫苗的接种。除非维多利亚日的长周末引致确诊病例增加，如果不是的话，预计加拿大的病例数目会继续下降。如果情况能够持续下去的话，加拿大将会迎来一个美好的夏天。他说，现在平均病例数不到4月中旬的一半，过去7日每日报告的病例少过3400例，重症病人正在减少。最近的7日病者平均住院时间下降了 34%。 按照各省和各地区提供的数据，直至到5月25号为止，接种了首剂疫苗的人士在14日以后确诊的几率是 0.15%， 这个反映出接种疫苗是一个抗疫的有效方法。
而家仲系得少数人可以打第二剂嘅疫苗，大部分嘅接种中心仍然只为未打过疫苗嘅市民打第一针。不过喺今个礼拜三，中区华埠嘅一个流动疫苗诊所，竟然有人嚟强行要求打第二针。开放疫苗诊所嘅社区中心嘅主任话：呢班人好多都系揸住电单车远道而嚟，明显就唔系当区嘅居民，而且佢哋都已经打咗第一剂疫苗。但是就拎着家庭医生的证明强行要打第二针。当向他们解释诊所只是提供疫苗给没有打过疫苗的当地社区居民，他们不单止不听，还围堵工作人员用言语攻击，甚至干扰中心的正常接种工作。他说到很生气，说这班人很自私，连最起码的人性都没有，令人不齿。多伦多大学医疗网传染病控制中心的主任 Dr. Susie 就说，如果有家庭医生认为自己的病人有需要优先打第二针，应该采用正规方式反映给决策者听，而不是开医生证明给他们助长他们的不当行为。而在北约克亦都有类似的情况发生，在当区一个流动疫苗诊所工作的义工说，在五月中的时候，他们遇到一班人已经打了第一针疫苗，但是就强行要求打第二针，在现场大声喧哗，无理取闹，甚至对工作人员进行言语攻击和推撞，对他们身心都造成伤害。温哥华听日5月29号星期六的天气预告，预测日间主要天晴，早上有薄雾，温度最高有17度，晚上天清，温度最低只有11度。现在看下香港新闻。10月1号没有国庆，只有国商游行非法集结案，今日在区域法院判刑。一传媒创办人黎智英、支联会主席李卓仁和秘书蔡耀昌、民阵召集人陈浩焕等10个泛民早前分别承认组织、参与及煽惑他人参与未经批准集结共3罪，今日分别被判监禁14至18个月不等。陈浩焕、何俊仁、李卓仁、梁国雄被判即时监禁18个月，李卓仁今次刑期的6个月和之前案件的刑期分期執行，总刑期为20个月。梁国雄今次刑期的4个月和之前案件的刑期分期執行，总刑期为22个月。杨森、何秀兰、吴文远、黎智英被判即时监禁14个月，何秀兰的刑期和之前案件的刑期同期執行，总刑期为14个月。吴文远连同之前的案件，总刑期是14个月14日。黎智英今次刑期的6个月和之前的案件分期執行，总刑期为20个月。而善仲佳和蔡耀昌被判监禁14个月，缓刑24个月。2019年10月1号游行非法集结案今日在区域法院判刑，10个被告被判监14到18个月。法官胡亚文在判刑之后，他的办公室就收到几个恐吓电话，警方重案组现在接手调查。司法机构说高度关注这件事，强调任何试图向法官施加不适当压力的行为都应该受到严厉的谴责。律政司亦都表示，基本法第85条列明香港特别行政区法院独立进行审判，不受任何干涉，法官因为履行司法职能而被人恐吓，特区政府一定会严正执法。法官胡亚文在庭上判刑之后亲自读出判刑的理由，他指出各个被告在不安稳的年代里面刻意违反法律和挑战公安，即时监禁是唯一的选择。他说2019年6月社会动荡，在随后的月份不断升级，暴力和滋扰程度也都有所增加。当年9月几乎每一日都会出现社会动荡、示威和暴力事件，当中部分是大规模和长时间的暴力非法集结或者暴动。他形容首四名被告，即是陈浩焕、李卓仁、梁国雄、何俊仁，是煽惑他人参与游行的前一日，示威者曾经投掟接近200个汽油弹。所以他认为黄之锋冲入公民广场案这个判刑原则是适用于本案。他说集会和言论自由的权利并不是绝对的，不同的司法管辖区亦都设立同香港相同或者相类似的通知机制，相关自由是会受到限制，同一个人的政见是无关。陈浩焕、李卓仁、梁国雄和何俊仁在案发前一日的记者招待会呼吁其他人参与游行这个行为，
去批评他们，虽然主张是和理非的游行，但是当时每一日发生的事情正正相反，可见他们有关的主张是几咁天真和不切实际。他形容相关的情况其实是可以预见的，有关风险当时每一日都存在。即使被告人多次公开声言法律不公平和他们的权利自由受到打压，但是重复讲这些说话亦都不会令到有关的陈述成为事实，又或者令到事件有所缓和。至于全部被告认为他们只是打算进行和平的游行，不应该为了任何非法事件负上责任，胡雅文说被告有份组织未经批准集结，其中四个人更加鼓励和煽惑他人参与其中，无论一个人的身份是什么东西，所有人的行为都是会带来后果的。虽然这件案的控罪是未经批准集结，但是不代表法庭不能够将游行之中的暴力和非法行为作为一个考虑。当时出现堵路、放火和刑事毁坏的情况，这些并不是和平。被告在不安稳的年代里面刻意违反法律和挑战公安的行为是属于严重的因素，即时监禁是唯一的判刑选择。至于部分被告求情的时候说提及到当时的行为属于公民抗命，胡雅文反驳说公民抗命必须是和平和非暴力的。辩方的这种讲法在这件案里面是不会起到显著的求情作用的。信和旗下的黄庭芳慈善基金和华人置业宣布共同捐出观塘新日火楼盘海汇一个价值1000万的全新单位作为抽奖活动的终极大奖，而抽奖形式送给已经打了疫苗的香港居民而响应政府的接种疫苗计划，而所有持有香港身份证的永久和非永久居民，包括持有香港工作签证的人士，例如是家庭佣工，亦都有机会赢得由黄庭芳慈善基金送出的20个奖项，每个10万元的预付卡签着额或者是信用卡免找数签着额。虽然加拿大有不少香港居民，不过抽奖的合资格参加者除了必须年满18岁之外，并要在香港完成接种2剂新冠疫苗，大抽奖的参加者需要在今年9月1号前登记，参加办法和详情将会在稍后公布。据悉今次送出的单位实用面积是449方尺，楼价是1080万的水平。据海汇的价单显示，以三座47楼或者49楼 D 室最有机会符合上述要求，价单定价分别是1277万4千元和1292万7千元。如果扣除最高 15% 的直减折扣，连同88000元的额外现金折扣，折实价分别是1077万和1090万。而上述单位都是向北，景观以观塘市区和东九龙山景为主。三藩市 Grand Avenue Follies 舞蹈团一班女长者发声成为说唱歌手，发布了一条用广东话和英文写成名为鸡毛嫂说唱的音乐视频，用音乐呼吁停止针对亚裔的仇恨犯罪，希望大家要尊重大家，保持家庭、社区和社会的健康。片段在 YouTube 上面获得超过了21000次的观看次数，亦都得到不少好评。后生仔，你咁嚣张，跟住我条鸡毛嫂，你唔好喺度扭计仔，跟住我条鸡毛嫂，打打打打打打，跟住我条鸡毛嫂，你虾我，我虾翻你，跟住我条鸡毛嫂。We grow up with the sky mode, so it comes down hard and makes your bottom pink. But your brain opens up and you start to think what's right, what's wrong, and what really stinks. Knowledge doesn't generate automatically from your little pea brain. The elders are your teachers, the elders are your guys. When you mess with them, you're committing suicide. Wise guy, wise guy, wise guys. Yeah, you know what you got.Drop the violence, drop the hate. Be smart and cool, don't take the bait. Working yourself into such a state.
Your manner towards a senior is most irate. Who's the virus that perpetuates the hate? His mouthpiece is warped and his tongue is forked. When you listen long enough, he'll make you hawk. Would you rather be a dog or would you bark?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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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 We're showing, warning, raising, forging a better you, you in the messy boo-hoo. Showing, warning, raising, forging, bring good to the hood, you'll sleep better too. Da da da, da da da. Beware, beware, hide, no, so. 接我，唔该。睇樓啊！我諗好多人都期望在海外可以有單位嘅。咁、我自己其實在馬來西亞有物業嘅。咁咪同因為我買嘅原因，因為我最好的朋友都係馬來西亞。咁所以右手打我哋兩個成日好恨可以兩個女仔可以好恨有一個屋企可以兩個人一起住嘅。係啦。咁另一個就是我另一個 best friend 咧，就係喺澳洲嘅。咁其實之前佢一路有幫我睇樓嘅。咁就因為澳洲係另一個我會好希望，如果係一個 second home 係一個我自己 second home 嘅地方。咁所以就因為我有個朋友喺佢將佢所有嘅財產賣曬，然之後佢就喺澳洲度開咗農場。咁佢喺城市嗰度買咗屋企，再喺一個遠啲嘅地方買咗農場。咁我成日好恨過佢嘅生活嘅。咁所以就因為在澳洲就係可以有city life， 亦都有一啲我哋即係幻想唔到嘅，因為佢屋企而家有好養咗好多隻草泥馬，咁就係啊，其中有一隻我契咗去做契女咯，佢個頭頂有粒紅色，咁我幫佢改名叫紅豆，咁所以即係一路話想見去見探佢嘅，即係探我呢一隻契女，咁一路就飛唔到啦。咁我買農場，我真係都咁嚇我。有幻想過的，因為100萬到嘅就買一個大農場，咁我就覺得好得意咯。同埋佢因為喺 city 嗰度有間屋啊，咁變咗就你唔會完全突然之間變咗一個鄉村嘅人，咁你又可以喺翻城市嗰度有個地方住咯。咁呢個係我自己都好，我都好恨。我飛去邊，我諗佢都會，即係當然你話長住就即係完全移民，我哋就因為屋企人同埋 Abby 媽咪都年紀比較大，咁所以就即係當然一定係要照顧屋企人先嘅。咁但係就會期望可能有一啲時間可以，如果可以喺海外嗰度好簡單咁生活，係好開心嘅事嚟嘅。今日嘅新聞喺呢度結束，多謝收睇，祝大家有一個愉快嘅週末，下個星期再會。